所有的小丑的背后和内心深处都有一颗沧桑的心，你会发现每一个小丑演员在台下都是不笑的，恰恰是心里有多少苦，在台上才有会有多少绽放的笑。给我一点拥抱好不好？是心里话，真的，我到哪里都笑呵呵的。接下来我们还有一个非常精湛的作品，邀请两位企业家来共同完成，对不对？哇，你来邀请好不好？我舞台交给你。我还要去，啊，我要上来。好，再请一位，好吧？那好吧，那你来吧。选曹总吧，我觉得他舞姿特别美，待会儿跳一下。哇，戏精终于上场了。对，来握一下手，握一下手，可以的。沾了多少艺术气息？这个，然后让你恶心到今天晚上睡不着觉。我只是今晚。烈焰红唇。啊呀啊呀！哦。哇哇！哎，怎么涂过来啊？乱了呀！好像是兰姐认识了潮汐之后，脸化了，黑化了，这个黑化了。这波操作可以哈，对，一顿操作猛如虎，对，给你画了一个网，我感觉他好像在像化妆打扮的一样的，看着潮汐，这是我呀，哇，哇，我过来你真的要跟潮汐分不开了。我太惨了，你们从今天就在一起了，天哪，我像一个白无常。他好厉害，他把那个眼袋都画出来了。我是这个样子。对，给点掌声。好像啊，好，掌声，掌声，好吧。尤其是那个向下的眼袋，太像了。没发现吗？所有的东西在他手里都是笔。是的，是吧？喷，最关键他每一个都抓的那个神态超级像。最主要是那么黑暗的内心。对。就是神态真的好像。好像。对呀。反正丑就像了，像不像？像，来对比一下。哇，像像啊，真的，真是眼镜摘掉，眼镜摘掉，你把眼镜摘掉，潮汐，你把眼镜摘掉。哎呀，你哎呀，哇，耶，给你加眼镜吧。哎，眼镜戴的我有点斯文。这他最厉害的就是现场及时，然后可以直接。他抓神抓得很神似，对，好厉害，抓得啊，抓得啊。不得了，太厉害了！我怎么感觉这张也有点像我呢？也有点像我呢。你没有他丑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我们还要寻找一下郭兰。可以直接。他抓神抓得很神似。对，好厉害，抓得啊，抓得啊！不得了，太厉害了！我怎么感觉这张也有点像我呢？也有点像我呢。你没有他丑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我们还要寻找一下郭兰在哪里。耶、yeah, 在哪里？背后。郭兰在我的背后。背后是我背后的女人。掌声。哇，我要合个影。真的好。郭兰，我跟你就是美女和野兽。你走开。来，三位到中间来。哇，谢谢谢谢。来来来，你觉得画的你画的像吗？哎，好神似。神似，哪里神似？你眼睛有那么大吗？眼睛好大，其实那个就特别美丽。不是，他是这样的，郭兰，他话说你平时被想垫别人的样子。我觉得你这个打破了一个先河。谢谢。就以前说创作是门艺术，其实创作过程本身就是艺术。就像人生的过程最美好的就是当下。你会发现，其实现在我们随着时代的不断的递进。你会发现我们越来越追求过程的享受，不像原来一样更多的只看重目的，所以其实你与其说是在作画，不如说是在帮我们所有人认清人生最美好的事情是什么，就是当下。对，谢谢，非常感谢，非常感谢您啊，也感谢两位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不跟老师拥抱一下吗？我要跟老师握个手，来个法式拥抱，好，这样，哎，这样弄一下，然后这样弄一下，好，谢谢谢谢谢谢老黄，也希望我们以后能够看到老黄更多的好的作品，谢谢大家，好不好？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带着这些版画，希望送给十几位人，谢谢谢谢，一起收藏哈，谢谢大家。好的好的，您休息啊。太令人尊敬了。